青年痴心妄想，一时走火入魔。各位好，您正在收听的是古风耽美小说《杀破狼》，原著 Priest， 讲读晚夜落风。番外5，烟火人间。经过了非常艰难的1年之后，四境安定，军中改革已经在顾云态度鲜明的协助下顺风顺水地推了下去。沈毅则终于鼓足了勇气来到皇上面前请辞。长庚听说后没表态，只将请辞的折子留中不发，让沈毅自己回家好好想想。沈将军折子上说的都是冠冕堂皇的屁话，实际他要请辞只有一个理由，他想回家娶媳妇儿。媳妇儿家环境复杂，恐怕不愿意和官府扯上关系，因此他打算挂印回家，收拾收拾，做点踏实的产业，带着家产给人家当上门女婿去。长庚回家问道：子熙，你说这事儿沈老爷子知道吗？顾云道：说不准，知道不知道他爹也管不了他。沈继平其人，看似温和圆滑，性子软又好欺负，然而观其行事，每决断都必要惊世骇俗，专注离经叛道了半辈子，可偏偏大家还是有种他是个稳妥人的错觉，真是分毫必现地演绎了何为咬人的狗不叫。此人所托志向一次比一次奇异，经历了从翰林到长臂师到兵到将军再到上门女婿等一系列毫无铺垫的转折。摊上这么个儿子，难怪沈老爷子早早回家修仙去了。顾云叹了口气，算了，过2天我去找沈继平聊聊。长庚一听顿时脸黑了，又要聊，这俩货一聊起来，不定又能聊到哪杆子陈年旧事，到时候那会儿乱七八糟的兵痞子们一凑能凑一大桌，小酒一喝，下酒小菜一吃。虽然长庚知道顾云只是当面卖乖，背着他的时候不大会放纵自己胡吃海喝，但肯定又要也在北大营夜不归宿，那也讨厌死了。于是皇上虽然当面没说什么，转脸就给陈清绪写了封信，告知此事。信中十分恳切地对他说：国家百废待兴，正是用人之际，像沈大人这样的股肱之臣，此时挂印离去，于公于私都太过可惜，云云。挂印辞官之事，沈毅从未跟陈清绪提起过，完全是自作主张。陈姑娘收了长庚的信，当天就默不作声地赶回了山西老家，3下5除2地摆平了陈家上下，然后借西北到京城之间试运行的大雕飞回了京城，找到沈毅面前，直白地质问道：我才是陈家的家主，你对陈家有什么疑虑，为什么不来找我解决？沈毅无语。这件事被顾云听说，拿回家足足笑了小半年。小半年后，各地驻军将领纷纷发来贺信，恭贺沈将军终于找了个显赫的人家把自己嫁出去了，并且强烈要求安定侯代表所有身不能至心向往之的弟兄们闹一次轰轰烈烈的洞房。这种唯恐天下不乱的事儿，顾云当然欣然应允。提前好几天，他一边在沈府帮忙，一边想了10多种方法折腾沈毅。沈毅通过与姓顾的漫长的斗智斗勇经验，已经达到了只看他一个坏笑就知道他心里打了什么馊主意的地步。为求保命，他提前给自己找了一位后援，私下里去见了皇帝陛下。沈毅公事公办一般的对长庚道：皇上，臣这一阵子整理旧物，突然想起当年在江南战场上，顾帅曾经交给臣4封信，其中有2封是给皇上的私信，一封臣当年已经奉命发出，还有另一封一直未有机会，也不知是写了什么，皇上可需臣呈上。
长庚一听就能猜出是怎么回事。顾云战前准备了一沓信，四处安稳人心，剩下一封至今没发出来，恐怕多半就是遗书。他迟疑了一下，那就有劳沈清了。微臣不敢。沈毅搓了搓手，皇上，臣还有一事相求。要制住顾云非常容易，只是沈毅这么多年没摸到法门而已。长庚却已经驾轻就熟，他只要回去跟顾云说一句，陈姑娘这么多年怪不容易的，就想好好嫁个人。顾云立刻二话不说，将兄弟们的嘱托抛到了九霄云外，非但没有捣蛋，还自掏腰包从灵书院下属的面向民用的分部订了一批新做的烟花。良辰吉时一到，京城神府与远郊北大营两边一起点了，炸了个火树银花不夜天。虽然没有人闹，但架不住沈毅自己酒量差，一圈宾客进下来，新郎到底还是喝多了，大着舌头端着2个杯子到顾云面前。他有满肚子的话要说，打了个酒嗝，才猛然想起众目睽睽，很多话不好说，一时间迷迷瞪瞪地站在那儿，看起来呆呆的。顾云叹道：唉，出息啊，季平兄。说完将2杯酒都接过来，互相碰了一下，一气替他喝了。顾云从开始帮沈毅筹备这事儿开始，就莫名其妙的开心，不是中状元打胜仗那种突如其来实质性的开心，仔细想也没什么具体的开心事儿，但就是看什么都顺眼，看什么都很愉悦。沈毅一把揽住他的肩膀，用力抱了他一把，要哭不笑的，像是不知怎么表达好了。顾云小声道：这回美满了。沈毅不知该说什么好，只好用力点头。早年出征的时候，谁会想到还能有今天呢？顾云道：往后日子好好过，对老婆别那么多屁话。沈毅哭笑不得，只好攥着拳头用力在顾云后背上捶了2下。行了，别把鼻涕摸我身上，也别让新娘子久等。顾云推了他一把：我在这儿替你挡着，去吧。沈毅往前走了2步，回头一看，果然顾云柱子似的往那儿一戳，还真就没人敢上前再纠缠自己了。他突然又有点多愁善感起来。顾将军一辈子守过国门，守过城门，守过宫门，这一次居然大材小用的给他守了房门，而他看起来还守得非常高兴。沈毅鼻子一酸，心里就十分过意不去，3步2步赶回来，飞快地在顾云耳边坦白道：子熙，你在江南写的那封没来得及拆的信，我交给皇上了。总之那个我先走了。顾云无语了，他从小欺负着沈毅长大，好不容易对此人好了一回，不料竟然遭到这种出卖，着实吃了一回现世报。一场热热闹闹的婚宴结束，顾云硬着头皮回了侯府。长庚喝了一杯喜酒，撂下赏就走了。皇上亲自来已经是表示荣宠，待太久别人也不自在，这会儿早就在家等他，屋里的灯还亮着。顾云路上想出个馊主意，让人拿了一壶烈酒洒在前襟衣袖上，让自己闻起来像个人形的酒壶，这才屏退下人，装得踉踉跄跄的用力推开门。长庚正在灯下看什么东西，被门外的风和扑鼻的酒气惊动，他微微皱起眉，一抬头就看见顾云被门槛绊了一下，笔直的摔了进来。长庚忙将手里的东西一推，飞快的上前接住他，被顾云一双手冰得机灵了一下。顾云虽然平时活蹦乱跳，但是不管3伏还是酷暑，手脚总是冰凉，药石毕竟伤身，然而他自己不吱声。长庚平时也不敢表露太多，只好心细如发的小心看顾。
而与此同时，顾云也没再坚持他寒冬腊月里单衣四处飘的习惯，两人之间磨合出了一种心照不宣的默契。长庚想将他的双手拢进怀里，然而醉鬼不配合，酒疯撒的武艺高强，弄得他左支右绌。长庚道：子熙，天，你这是喝了多少？你今天解禁了吗？顾云哼了一声，整个身体的重量压在他身上，一双手乱七八糟的在他腰上乱摸，趁着长庚忙着对付自己，一把将人推到了桌案边，同时偷偷睁开眼，越过长庚的肩膀，飞快地在桌上一扫，居然一眼就看见了那封被自己丢到脑后的信，并且还没来得及拆封。顾云心里一阵大乐，暗道一声侥幸，当机立断假装撒酒疯，脚下磕绊了一下，侧身撞到了桌案上，将桌子撞翻了。咣当一声，桌上的纸笔砸了一地，长庚也险些被他带趴下，忙狼狈地拖住他，连拖再抱地将这个不老实的人架上床，愣是给折腾出了一脑门汗。那醉鬼仍不肯老实躺下，迷迷糊糊地拉着他叫道：美人，别走，别走。长庚青筋暴跳地问道：叫谁呢？顾云道：心肝长庚。他声音又低又哑，还带了一点含混，叫得长庚头皮一麻。顾云双臂一摊：陪义父小卧片刻，义父喜欢死你了。长庚无语，他整洁惯了，其实很想回头把倒成一团的桌子扶起来收拾好，可是被顾云缠得没办法，艰难地抉择了一会儿，在洁癖与色心中，陛下还是屈从了后者，于是翻身灭灯，拽下了床帐。等长庚第二天回过神来想收拾的时候，发现桌上那一堆重要的与不重要的东西里少了一封始终没下定决心拆看的信，这才知道自己色令智昏，又让某人糊弄了。顾云装傻充愣的顾左右而言他的功力举世无双，口风比悬架上的金匣子还严丝合缝，拒不承认世上曾经存在过这一封信。而唯一的知情人沈毅自知心虚，每天就会装死，坚决不肯露面作证。长庚惦记了大半年，始终没有打探出那封信的下落和内容，渐渐的也就不再耿耿于怀了。想来他当时没有鼓足勇气第一时间打开，乃至于最后给了顾云可趁之机偷梁换柱，可能是注定了跟那封绝笔有缘无分，这岂不是个吉利的说法吗？真真实实的人还在活蹦乱跳的和他斗心眼儿，做什么非要知道那伤心话呢？长庚觉得这回自己大可以信一次顾云的鬼话，世上本来就没有过这样的一封信。各位听众，本章节内容就到这里了，感谢您的收听。喜欢洛风讲读风格的小耳朵们，请加关注，点亮小红心。洛风的耽美读书 QQ 群号5935-38076，所有讲读内容中不过审的章节和一些相关资源都放在读书群中，感兴趣的亲可加群享用。感谢您的支持。此条大漠孤雁两头，北桥丹青。山絮飘零落自那林地，铁骑刀枪这天明，是似乎如归，萧瑟深处飞尽，月色垂帘。